众所周知，我是几乎不玩这种二次元少女题材玩具的。这次刚好有机会收到了这一对大火鸟魔姬变形系列的0304号比翼双子。魔姬变形系列是由4个角色加一个配件包组成的，并且能够合体成为一个大机器人。从造型上来看呢，就二次元少女可爱这些感觉还挺到位，大耳朵、大眼睛，小手宽胯小短腿，别着蝴蝶结的马尾辫，这些特征拿捏的都还挺准确。特别是脸部表情的刻画非常的棒，脸蛋下还有腮红涂装，红扑扑的，还挺可爱的。配件上各有一个替换脸，一个空白脸，配备了不同眼神的水贴，让玩家自行选择。变形时需要用到的连接键，2颗爱心，比爱心手势的替换手型，以及一个伪装形态下的造型配件。在人形的时候可以变形成为一个小音响地台，上面还有麦克风。虽然两者是同模，但在表情上做了点文章。蓝色的表情看上去感觉比较内向害羞，粉色的就比较的开朗热情。通过表情的不同来表现2个角色不同的性格特点这个还是蛮好玩的。可动方面，以粉色为例，在不考虑站立性的情况下，头部的可动还是很灵活的。扭头的时候，马尾也要一起动，还要注意避让位置，防止干涉。其余的手臂胸腰腿部其实都是常规可动人偶会有的关节，可动性也挺好的。只是作为变形玩具，身上各种外壳零件对可动性的干涉还是有一定影响的。并且发现了一个硬伤，由于较小的造型设定它非常难站稳。虽然说大马尾在一定程度上可以充当支架的作用，但其实效果是不太好的。再加上转头的时候马尾也跟着一起动支架的作用就完全失效了。这就导致很多好的 pose 它不能够轻松的摆出来，必须借助一些别的辅助工具，很可惜。变形的步骤算是很简单的，手肘向上90度弯曲，短的这片造型键呢有个滑槽推进去，和大的这片造型上会有一个互补，就像这样。接下来把连接键装好，卡扣在脑袋的位置，然后呢2个手上的洞就和上面的凸起相结合。下半身转180度，马尾利用双动关节折起来，身体后背的洞和里面的凸结合，2个耳朵和后脑勺的这片零件就顺势把它合起来，2个裙摆零件也和这个凸起结合起来，这块零件呢往上翻，大脚零件往下收一点，蝴蝶结这里也有卡扣给它扣起来。大腿平转180度，按照这个造型搭在上面就可以了。这样子就变形完成了，2个变形方式是一样的。然后呢，依靠连接键的卡扣把它们合并起来，再把这个音响地台配件装上去，其实就变成了驾驶舱、进气口以及喷气口的设定了。这样一来，比翼双子的伪装形态就变形完成了。变形过程可以说是简单粗暴，没有难度。载具形态是合体成一架飞机，机头部分也就是耳朵的地方合缝有点大，其余的都还好，毕竟是原创设计载具的好看与否就看个人喜好了，但我觉得大家平时应该都会用人形展示的，对吧？总的来说，这2款呢，我个人觉得算是挺不错的原创设计。虽然站立性这个最大的缺点很影响把玩体验，但有一说一，人物造型真的非常好看，特征拿捏得很到位，只能说大火鸟还是很懂的。起初呢，我对他俩的感觉其实还好，但一番把玩下来还真挺不错的。特别是放在一堆猛男角色身边造成的反差效果，这感觉还是蛮特别的。好啦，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呢，就帮我转发，也欢迎关注我，并且在弹幕评论区发表你的看法，一起讨论。我是黑板，我们下次见啦，拜拜。